大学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人见人爱、车见车爆胎的小眼睛丙云。因为眼睛够小，本来要模仿一下欧巴的，可是你知道有时候人要自恋一下的吗？正所谓树如果没有皮，必死无疑；而人如果不要脸，天下无敌。所以有时候还是不要脸一下的，叫我欧巴啦。我是因为在比赛的时候才被发掘出来的。为什么会这样讲？因为我那时候的导师就是 Royce 嘛，然后他就想说，哎，既然你的名字感觉比较陌生，这样子有没有脸上一些特征可以让人家记得的？所以就用了小眼睛。后来发现，因为我在更早之前有人讲我很像韩国的一位明星，就是 Ren。这么坚强，也是眼睛小小的，所以过后就被叫做小眼睛。那小眼睛有什么吃香的地方？就是我的笑容。讲真的，我从小有一个梦想，就是想要当上 DJ。为什么要当 DJ 呢？因为有时候以前中学的时候考试嘛，而且读中生，考试特别多。然后爸爸开着车，在你去学校的途中，就会打开收听，麦周三周三，你好，我蓝大伟。当下那个考试的气氛就会被松缓，然后我们讲那个笑话，你可以笑了很久，你甚至可以忘记考试。我想说，你讲的一句话可以去影响一个人的话，那哎，做 DJ 不错。所以后来我上了大学之后，非常积极的在争取每一个主持的机会，所以就这样子不小心进了 Be My Star。1.0 最大的改变就是可以接触到很多大哥大姐哦，以前我的偶像啊，比如说俺梅艳啊、蓝带文这些哦，然后可以看到更多的艺人。你是不是很羡慕我呢？你看我昨天跟谁拍照，又跟谁拍照，昨天才跟车田拍照。我要go，没有啦。重点是最大的差别是在于自己接触的人不一样了，然后自己的知识成长的比较快。比如说俺梅艳啊、林德荣啊，他们会丢一些东西给你去，哎，突然间是哎。我好像不能这样子，这样我要怎么样进步呢？这种是我可能平时没办法接触的地方，然后有这些前辈们的指导，所以是我觉得最成长然后最不一样的地方。哼，正所谓长江后浪推前浪，前浪就会死在沙滩上。No， 没有在怕的。我觉得像我们的老板叶伟良先生讲过一句话，他说每一个人的风格是不一样的，百花齐放才能让我们的麦的团队更加的强大。我觉得这是不一样的火花，而且是好的火花。所以学弟妹们，你们很厉害，但我们也不逊。除了颜值有时候比我高，然后年龄比我小之外，其他的我都比他们好。喂，开玩笑，开玩笑。其实这一次的实力比较多，是很翻来自己 edit， 然后自己当 YouTuber 嘛。可是我们那个时候就比较注重于在于主持方面，所以我觉得我们两代的人有不一样的强项。这样当我们 mix 在一起的时候，就蹦出一个漂亮的一朵花。所以我觉得没有好跟不好，所以都 OK， 各自有各自的风格。之前有人问我，秉云为什么你要当 DJ 啊？你要当 YouTuber 啊？然后拍影片这样子？讲真的，很明显的，当你人红的时候，你的收入就会越来越高，因为很多人找你来当什么，找业配文啊，就是拍广告啊等等的。所以 YouTube 这个东西其实是让更多人可以看到你的表现，看到你是怎么样一个人，在影片底下当中，你最真实的那一面你都可以给大家看到的时候，这样就很容易跟观众朋友啊、老板啊，对不对？有最近距离的互动，这也是赚钱的一个方法啦。其实我蛮喜欢搞笑的。OK， 先讲一下，我更喜欢看，其实是看回台湾的综艺节目。因为为什么？我觉得像宪哥就是我自己的偶像，然后他讲的每一句话，我曾经有去过他的录影的现场。你知道一个节目哦，45分钟，他讲了2个小时，我就从头笑到尾，就很厉害。所以搞笑的风格的 YouTuber 其实我蛮喜欢的。再来，因为我曾经在台湾待过，假假有点假文青，会蛮喜欢一些比较文青，然后比较有画面、比较漂亮的一些旅行的 YouTuber， 其实我自己也蛮喜欢的。所以没有去限定哪一个，只要我自己对他有 feel， 跟找女朋友一样有 feel 的就来吧。简单，没有啦。其实我自己对时尚这个东西还要跟我们很多人学习的。不过我觉得我是一个很怕热的人。今天我是为了穿长袖，那是因为我知道大喜有冷气，所以我才穿长袖。否则的话，我会穿简单的 T 恤、牛仔，然后再搭一个简单的衬衫啊，或者一个薄外套这样子，就是很走简单的风格，舒服，不要让自己很会流汗就可以了。因为我真的是一个汉堡包来的，因为我是住巴生的嘛，然后我要去公司就要45分钟，甚至1个小时，所以我会把夯不浪的东西放在我的包包，所以每一个人哦，会在我的包包的时候讲，
因为你这么带这么重的东西来的，所以我的里面有什么呢？最重的就是电脑咯，然后再来有我的笔记本 ，OK， 然后再来最近我在读的这本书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接下来要去访问他，所以我现在在读这本书，然后里面还有 MP3， 就是 OK 随身听，就是旅行啊或者是走远门的时候听歌是很重要的。再来就是夜市买的墨镜，我没有像陈朋友那样的钱，都是在夜市买的，可能在之前台湾读书的时候我买了很多副回来，因为我觉得在台湾很好逛啊，尤其是夜市。再来有我很奇妙的，我会带这个 hard disk， 我可能要剪影片啊，就是很多档案就会存在里面，所以我都会一起带来，所以是 full set 的，就是有 hard disk， 然后又有电脑。然后再来我的脸呢，是一个很容易干燥的人，除了脸很干之外，其他地方也很干，很帅呀。然后再来就是一些充电器啊 ，cable 都会放在这个包包里面。然后最不能忘记的就是这两样，皮包跟手机。如果这两样不在的话，我会全身没有安全感。什么场景呢？轻轻轻，在巴士站遇到一位美女，想上前搭讪，打招呼之后，却无意中发现对方是好朋友的前女友。So what？ 都是前女友，假装不认识。你害我一件事情哎，你知道你害到我怎么样吗？你害到我喜欢你，你好美啊！虽然我们感觉似曾相识，可是啊，没有关系啦。今天第一天见面，当做第一天认识。晚上有空吗？那我问你，你喜欢吃泡面吗？那你喜欢吃什么口味的？哦，你喜欢吃东阳口味的，那我可以泡你吗？看了一部《你好友》自导自演，花了2年时间筹备的电影，却发现这部电影一点都不好看。这时候朋友打电话来问你的意见，讲真的，这还蛮常做的。喂，哦，对对对，我看你的电影，对对对，觉得怎么样啊 ？OK 的，其实只是吼，我觉得那个节奏上面可以再快一点点，然后我那个调色啊，我觉得如果再鲜明一点点的话会比较好啦。都是 overall 都 OK 的，毕竟新晋导演嘛，对不对？你有第一部哦，接下来第二部、第三部你就有惊讶的。所以我觉得还可以啦。那你可以叫朋友再去看一下，我一些朋友啊，像 DJ 去看啊。如果没有任何意见哦，我会跟你讲。当然啦，不好的好的，这样讲你才进步嘛，对不对 ？OK 啦 ，brother 一场 ，OK 的，加油。大溪山坡，正能量给。